天哪！哇！哇！好狠啊！母的，2只都是母的。哇！哇！对，还跳起来，不录就好。对，不录就好。什么有脚没脚？ 过来就在那边。还要跳起来了！啊，打橄榄球啦！ 有事好说啦。2只都母的。好了。哎。Open. Take anything that you maximum quantity $5,000 for 12 months imprisonment or both. You'll be low. You may just take pictures of another, but no, you know what it is. Yeah. As long as you're in the car, you take pictures and feel them, pick it up and feel them. Otherwise, they are supposed to just the food but now. 是，好，那个还是需要到这个成绩跟不用，对不对？你不炫耀。好，这是。那个500块，或者是12个月坐牢。那我决定要坐牢，吃牢饭免钱。那因为它的那个树已经变成一个化石化了，所以就是说都不可以带走，这是国家公园。Let's go。都是木头啦，木头变石头，所以看要多久的时间这样？所以很想要剪，对不对？因为它很难得，每一小块都很难得。对，回去可以那个。对。它这个澳洲的这个名字为这个植物的名字，就是神奇的植物 ，wonderful 的很神奇的一种植物。那这个根呢是在这下面，这下面是这样子，地底下是长这样子，上面是长这样子，好，围起来就是它地底下的根的意思，换为这样子。这个是地底下的。 哦，是长这个样子哦。然后大家可以往地底下长30公尺，一直往下探水源。所以，然后可是呢，没事的时候，它这么干燥的地方啊，哈，是靠那个早上露水，早上的露水就够了。但是基本上是这样哈。再过来呢，它范围呢就是从安哥拉到一直我们的那个 Swampole 的那个方向，全世界只有这个地方有狭长的零散的。 分布在这个地方，所以这个是这个国家的国花植物，好，国花植物，国徽，对。所以啊，这是公的，
刚才那个是母的。那你要拍照旁边。哦，外鬼，猜一下这多少年600，好，长得非常非常慢。那边是300年。对，那些也都是很棒。地铁海对10年的天岁了。然后开始，可以摸一下，可以坐上去都 OK 哈。然后呢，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上下门道的时候呢，就是说这个树干你看蛮粗的，对不对？直径1.2公尺，然后呢长度你看继续延伸多公尺。那现在看到只有10公尺是没有错，可是呢可以2、3、40公尺预计这样的40公尺这样以上的5、60的都有。不过它分散在整个大地，现在看到这个算是露出来最粗的一个树干，对不对？那可是这个区域呢，其实它不止这一个哈，这个是代表性在这边让大家看到。意思呢，当初是从我车上说的，从刚果，预计从刚果那个地方呢，后来地壳啊就会翻动，对不对？或者是说那个板块也都会从这个分裂，对不对？总而言之，抓地质的时候呢，都不是这么简单就会转动的。意思这个呢，冰河时期啊，这将有将转动到下面去了，在地表在地下。当初预计是在1000公尺高，这么高的里面的一根木头，那里面相对就完全没有这个空气，没有氧气这样的一个情况，被封闭在里面，当然也就不会腐化这样一个情况。但是呢，在移动的时候，还是把这个树枝啊，还是把它破掉，所以只剩下树干。那可是1000公尺高这样的时候呢，还是会就在那个转动的时候又在抓浮出来，所以本来埋在里面的就这样浮出来，因为你可以说是那个风吹在这个地的情况之下，它就出现啊。所以是多少呢？万年的100万、10万、1000万。2亿多年前的时候的树，那个恐龙时代，恐龙时代的时候，对有智慧是体量很大啊，那个恐龙也很大啊，对不对？就是那个年代。属于松树。小恐龙，那个小恐龙叫恐龙病。所以这个年代呢，我们说双子叶的，对不对？就已经长这么大了。
这一区块很多就对了。21亩。哦，难怪。它朝着海的方向，所以呢，它树干都是这样一条一条呈现平行的方向。然后你可以看不同的区域，这个是树皮的方向。那中间这块它敲的是空的，然后有一块是实的。他说因为这样子的话，这个氧气跑进去之后，它有一个部分就融化。哦，对，所以有些是空的，有些是小心了，不要乱踩了你的脚接下去。整个区块它的树干，这个是它长枝芽的部分，然后就是这一块跟这一块都是长枝芽的部分。那因为热胀冷缩的关系，所以这个木头就渐渐的龟裂了，是这样。哦。最高的一个树干，从这里开始算，一直到最前面这个小树丛的后面，还是它的总共30公尺长。这是这边目前发现最长的。35公尺。哦。那边也都是，可见这边以前。有拉电灯哦。
他一句讲那个水，好来，好，这一段是那个羊饼，羊的，羊饼。来，你们看那边那个连接的山。 是可以看那个动物，只是看热闹，对不对？但事实上看门道的话，那边就有一只狮子的意思哈。但是那个狮子对几个指头？5个手指头，是不是人的意思？所以呢，是人的手跟结合动物的狮子的造型，所以这是一个巫师，然后可以骑。 然后等一下，我们后面也许会收到，也就是每一幅上面呢都会有长颈鹿，长颈鹿也是这样统一的，也是希望是好，我们等一下再出去看。所以。 不知道，6年也不知道，就是什么长江、黄河的话也是一样。好，外国人，我们这个地方不只有刚才看到的，而且呢有刚才没看到的，就是呢右下方有那海狗，我们一定要去。然后还有在最左边呢有那企鹅。因为话说我们现在虽然感觉自然内陆是没有错，但也够海边走过来，当然也够远。可是这些毕竟赶羊啊等等是，或者是等等，不要说赶羊的，就是说6000年前的话。 当然还是游牧民族的一个形态，不是那么农业的时候呢，当然要移动。移动呢，从那海边，也就可以看到海狗的跟那企鹅的海边，因为这边可能200公里吧，就是我们一定要去的方向。从那儿有看到这样动物，所以当然先画到这儿。那所以是游牧民族Yes， 来我们来 ，OK， 好，
经走到这边了，记得要下班。后面大家跟着走，我们是最后一个进园的团体。照一张，被骂。谢谢，很长。哦，我在影子。哪里的？两个距离那么远。给送给你讲。